我觉得刚才这个曹主任是谈话高手，但确实有的时候你不可能指望自己碰到的每一个领导都会以这样的方式来批评，有的时候有一些方式是让你很难接受，阴阳怪气的。你碰到过是吗？我不能说太多。救命啊！比如说哪一种话是你最听不懂？我都受到了很多的鼓舞。哎，我比较不喜欢那种用夸奖别人的方式。对，我也会不喜欢。对，这种我觉得是对小孩子才会，你看看你哥哥，你看看谁，这种方式，我觉得对于成年人来讲，我觉得是一个特别不聪明的方式。所以呢，当我们职场的新朋友被批评的时候，千万不要觉得天塌下来了。批评来的时候，先用一个正面的态度去对待他。首先是有人在给你机会进步，另外一点你要抓住这个机会，对对对，要么直接问，要么自己思考，要么去跟旁边的朋友讨论我到底什么地方可以进步。对，一定不是世界末日，好吧。